和好兄弟进入一个不那个就不能出去的房间，这个房间还是有一点人性化的设定在的，那就是出去后可以抹除一个人的记忆。我和我的好兄弟林璇两个人站在床前，沉默对望了很久。我咳嗽一声，没得选，那来吧。他眉头紧皱，江宁，我知道你本来就不想活了，现在就算出不去，你也不会在意什么，你没必要为了我。我打断他，直接开始解衣扣，唧唧歪歪，你爸妈就你一个孩子，怎么你还真打算给我陪葬啊？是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，我只是普普通通跳个楼，但是从18楼坠下去后，竟然会来到这里。如果我自己来就算了。偏偏我跳的时候，林璇不要命一般的冲过来，死活要将我拉住。结果好吗？人没拉住，他自己也下来了。这个房间可能就是给他再一次生还的机会，毕竟他是无辜的。他看着我那无比流畅解扣子脱衣服的动作，浑身紧绷。他有些不自在的将头别过去，耳根慢慢泛红。我见他好像真没有动手的意思，无奈的一叹息。我走过去，一把将他推倒。要我教你怎么做吗？他的喉结上下一滚，视线转回到我脸上。不用。天旋地转间，他反客为主。我知道。靠，他还真知道。知道就算了，本来我以为就是大家走个流程，结果他是来真的。那叫一个狂风骤雨，那叫一个真情实感。如果这不是我的好兄弟，我甚至都要怀疑，这人是不是暗恋我了？就连我筋疲力尽，背对着他躺着顺气的时候，他都要低头轻轻地吻着我的脸。就在那一瞬间，一种异样的感觉忽然踏上我的心头，一个想法跃入脑中。我开口，一会儿出去后，只能抹了一个人的记忆，抹我的吧。他沉默一瞬，抱着我的手臂一紧。为什么？我回头看着他，避免尴尬。我这人既然都想死了，他心理素质肯定不如你。如果我记得你忘了，那我心态的崩。他的神色缓和了一下，我还以为你是讨厌。话没说完，他就自己顿住了。我坐起身来，穿衣服。我们的面前有一道白光缓缓涌现，他慢慢的收回揽着我的手臂。好，我醒了。我和林璇都在医院里，然后我们就成为了医学奇迹。从18楼双双坠楼，还能再睁眼活过来，这不是医学奇迹是什么？我看了现场监控，落地时这人还是垫着我底下的，真是我的好兄弟。我于是直接走到他床前，面无表情的给了他一耳光。他有些茫然的看着我，下一刻他有些紧张，又有些欣喜的说：“你还记得？”我眉头紧皱，记得，当然记得。他瞬间露出了些许尴尬的神情，耳朵还红了。我直接上去，又是一个大耳刮子。他闭了闭眼，你打，我不还手。我一把攥起他的衣领子，愤怒到吼道：“我想死，是我自己的事，你他妈来掺和什么？这次不知道为什么活下来了，这种概率极低的事，有一没有二。我告诉你，你冲过来拉着我的画面，我他妈根本不想记得，但是我忘不了。我想死，你就让我自己利利落落的走，别逼我再扯上一条人命。”话音刚落，他就愣住。你说的记得是记得这个？我奇怪的看着他，不然呢？还有什么？他张张口，却没说出话。沉默一瞬后，他摇摇头，没什么。说完，他看着我，然后一拳打在我脸上。我被他打得头一歪，整个人都摔在了他的被子上。他坐起身，一把拽住我的胳膊，将我搬过来，让我直视着他。你想利利落落，我告诉你，不可能，除非你改变主意，不然你走到哪，我跟到哪，我绝不可能放着你死。我和他扭打在一起，一直到惊动了医护人员。两个医学奇迹打起来了，他们都差点没吓掉半条命。等到他们将我们分开，我们这俩坠楼都没受伤的人，脸上多少都挂了点彩。我们一人一个病床的，被医护人员七手八脚的按住。我转过头和他对视，我们都气喘吁吁，但是我却忍不住笑起来。行，我不死。他顿了顿，真的。我一边抬手去擦脸上的汗，一边说：“真的假的？你自己看看就知道了。”那天之后，林璇的确寸步不离地跟着我。我们是发小，穿一条裤子长大，以前就感情好。他这么对我，非常合情合理。我们按照从前的项目模式，相安无事了很久。大概3个月之后，我们打完球回家的路上，忽然下起了大雨。到我家避雨的时候，我们浑身都湿透了。我走进客厅，一边走一边脱衣服。他跟在我身后，见状一把将我按住。别！我愣了一下，回头看向他，奇怪地问：“不是，换了衣服怎么了？”说着，我继续将裤子往下扒拉。他顿了顿，自言自语了一句：“你是真的不记得？”他没说完，我莫名其妙。今天气温低，你赶紧也脱了，我去给你找件衣服换上。他站在那里没动，他抿着唇，沉默片刻，回身就要走。给我把伞，我回家换。我砰的一声把我家大门一反锁。我翻翻白眼，攥着他的胳膊，将他往浴室拖去。拉倒吧，外面这个大风，你回个屁！过来，先洗洗干净。你愣着干什么？都是男的，你扭扭捏捏什么劲啊？他一脸欲言又止的模样，极为不自在地躲着我的手。在我打开花洒的那一刻，水劈头盖脸的淋到我的脸上。他急忙拉住我，用袖子去擦我的脸上的水。但是在我抬头望向他的那个瞬间，他浑身僵硬。他仓皇且狼狈地将我推出门外，不假思索地迅速锁上门。他的声音有些慌乱，我自己来，你也赶紧去换一换。我站在门外，悄无声息地笑了起来，还在为那件事耿耿于怀呀。面对被抹除记忆的我，原来你是这么手足无措呀。那么这是不是说明我慢慢收起脸上的笑意？我抬起手，装出一副不满的模样，大力拍着浴室门。我也淋湿了，开门。